饭喝不醉，每天都这儿。Ooh, can't be left you， 天赋加努力造就我的 groove。都说苦没有换来 summer room， 这奢侈不 fit you better move。没时间停下休息 ，yeah， 给你钱然后 know me， yeah， 谁掉线让我有你 ，yeah， 的一个大脸盘子就能给你买礼物。Do that who， 学会歹毒，像我潜下海谷，其他俩的假的其他我不在乎。Sky move， 但你猜路想把我排除。Guess who back to get off from my hood。别再来秀高技，都是些 nobody。明明不被清晰，让我心急的对我定义，可 nobody know about me。还这么浮躁了，套路玩俗套了，见到我不叫个真的没礼貌。爸爸捡的小狗，玩的那么妖兽，你们捡的小丑，我有谁去笑？走错开的路，那些玩的在你绕吧，悄悄带你再来，他们记住我是谁。嘣嘣嘣嘣，下了地太垃圾啊！变得不够积极，出了门。谢谢嬷嬷吴莫愁的精彩演出，请入座。我们今天的特别来宾嬷嬷的手上也有一个投票的毛巾，嬷嬷也可以做出你的选择。怎么样，现在感觉到我们舞社的氛围了吗？哇，现场的氛围实在是太帅了，有没有？然后还有所有的妹妹们好可爱，然后特别期待今天你们的表现。欢迎来到我们舞社，欢迎光临。欢迎欢迎，来宾一位。来，我们欢迎一下吴莫愁，来五六七走。欢迎光临，来宾一。他后面说什么？啊，对不起对不起，哎呀，这时候的默契在哪里？欢迎光临，来宾一位。莫愁，有没有对哪一个队员印象深刻呢？很开心，我其实是在这个节目播出到现在第一次参与到这里的特别来宾，所以我要分享我的心情。演唱会，演唱会，快乐孤单的时候。Lever， hello。我有看过他的初舞台和社长的对话，那一趴有一点印象深刻。对，很可爱。对，然后我记得还有一个女孩叫芭比。哦，我记得上一场和菲菲老师他们有跳一个旗袍舞。哦，反差还是蛮大的，所以我觉得这个节目可以带给妹妹们很多不一样的一些经历和特别的舞台，所以我觉得他们在这个年纪做这么多秀真的是很突破他们自己。对，所以很为所有妹妹们加油打气，希望今天你们都能舞出自己的色彩，舞出自己的舞台，好吗？加油，加油。谢谢谢谢谢谢。